Hello，我是艾德森。今天12月29号是日本新年假期的第一天。然后呢，我跟之前在东京语言学校认识的朋友，就有4天的假期要到处旅游、到处走走。然后我其实也没有什么重点要讲，就是想说随手记录一下我们去了哪边，可能流程不会很顺畅的一个 vlog 这样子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兵库县的城崎温泉 Kinosaki Onsen， 我想这里超漂亮的，我一定要给你们看一下这里有多复古、多美。然后你们看这整条街非常的复古，然后它河旁边又点了这些黄色的灯，感觉非常的美。不是感觉，这是真的很美，超级美。然后刚好前阵子又下雪，现在有一些积雪点缀了整条河，很漂亮。我已经想不到任何形容词了。然后我们刚刚去吃了非常好吃的螃蟹锅，这个季节吃螃蟹真的超对味，非常的鲜甜。然后既然这里叫做城崎温泉，一定有温泉嘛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泡温泉喽。我们泡完温泉了，现在整个身心舒畅。然后我们刚刚泡的是这个 Ichinoyu 一汁汤，它好像号称什么海内第一泉，但其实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意思，就是了。然后我觉得它这里有一个非常特别的是，它有一个洞窟温泉，它的墙壁都是岩石的造景。但是当我们以为它是天然的造景的时候，旁边坐着一个老爷爷，突然告诉我们残酷的事实，说那些全部是假的，不是天然的，是塑胶做的。我们整个幻想破灭。但其实整个氛围还是不错，可以来试试看啦。然后大家看动漫，不是有一种温泉的场景是男生跟女生中间只隔着一个竹板，都会有那种色色的男生想要爬过去竹板偷看女生洗澡那种场景吗？我跟你讲，它里面那个洞窟温泉的场景就是这样子，有点让人会心一笑的那种感觉。不可以色色。那我们今天行程就到这边结束。我们其实不住在 Kinosaki Onsen， 我们住在 Toyooka 那附近，所以还要再搭电车回去。今天行程就先到这边，明天再继续喽。第2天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熟悉的京都车站？没错，我们大概早上8点左右就从城崎温泉出发，然后赶，现在11点多到了京都市区了。看得到这个人潮超级多，大概比平常多了3到4倍有吧。我平常搭的那个特急列车在排队的人数大概长了大概3到4倍的长度，人超级多，不愧是年假返乡潮，超可怕的。然后今天虽然没有下雪了，但是风非常的大，然后气温也还是很低，所以大家看我这样包成紧紧的，就知道有多冷。我们等一下应该会先去琉璃光院，然后再去清水寺跟附近走一走。因为我那个朋友上次去清水寺的时候，刚好遇到还在整修，所以我们还会去那边再走一走这样子。我想以后如果有朋友来京都找我，我可能就要带他们去清水寺走一遭，因为清水寺在整修的那3年多当中，太多人抱有这个遗憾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马上出发喽！失败。又没有撕力点。不是，是你太嫩了。冬天的清水寺真的是有点凄凉感。我们还没解释为什么我们没有去琉璃光院，直接跑来清水寺。刚刚去旅馆寄放行李之后，就突然心里想到说查一下琉璃光院的开放时间，不查还好，一查不得了，发现因为它除了春天的樱花季跟秋天的枫叶季之外，是没有开放一般人入场的，所以就很脏呢。我们就直接来清水寺，然后旁边这个张先生看起来非常失落。せっかく東京から来たんですけど。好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来清水寺。不过这样也不错啊，就是有蛮多有 U 可以去逛旁边的一些小商店，也还不错啦。对啊，那我们就慢慢走吧。
照惯例的逛完了清水寺，我们又来走这个23年版，不愧是新年假期，人超多的。这个是安井金比罗宫，号称穿过这个洞就可以把2元斩断，然后获得2元，所以大家都在这边排队准备钻这个洞，觉得蛮有趣的一个景象。好，我们刚刚从清水寺，然后经过了纸园，然后现在到鸭川这里。我觉得大概是每次来清水寺的行程必备的路线了。基本上我每次都会带大家这样走啦，因为其实这样大概就花1个下午去，然后可以慢慢欣赏这种各种不同的风景跟街道，还不错，蛮推荐大家也可以这样子走的。然后现在也已经傍晚了，鸭川附近也蛮多店家，我们想说在这附近找一间店吃个晚餐，然后再回饭店 check in 这样子。那我们等一下见喽。第3天，今天我们从京都搭新干线到姬路。那想到姬路就是要去姬路城，没错。不过姬路城对很多台湾人来说应该都来过，但我是第一次来，觉得非常的新鲜。然后现在已经是一个接近会下雪的天气了。刚刚从京都出发的时候已经有点在飘雪了，所以今天还是非常的冷。而且刚刚发生一个蛮 trouble 的事情，就是好像有些地方下雪的关系，新干线有点 delay。我们原本要搭的是京都到新大阪，在新大阪再转车到姬路来的新干线，结果因为京都到新大阪的新干线 delay， 结果我们就没有搭上原本新大阪到姬路的新干线，然后我们就折腾了一番。反正总之呢，现在到姬路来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在前往姬路城的路上。没想到车站一出来，这条大马路上就直接看得到姬路城，超级壮观的。然后刚刚有看到它的介绍啊，发现它里面的腹地其实蛮广的，感觉可以逛一阵子。那我们就期待一下吧。那个云啊，我刚拍起来有点恐怖。哎，你可以修图的那一种，就感觉要站着看看这程度，是不是很黑？哦。楼梯又陡又窄。这要脱鞋子。我们现在进来天守阁里面的，不过让我有点意外的是，很多天守阁里面好像不能录影拍照，但是这里好像没有特别禁止。不过因为我手机快没电了，所以天守阁里面呢我就先不录影拍照了。大家有机会的话自己来发掘看看里面的历史故事吧。刚逛完姬路城里面了，我觉得里面真的很多历史文物跟故事，还有一些它的特色，很漂亮，很推荐大家也来看看。不愧是国宝，因为它好像是1345年，是不是？1333是画地啦，反正它好像在1300多年就盖好了，所以到现在已经差不多快700年的历史，非常悠久，但是里面保存得非常完整。就是因为他们都有去定期的去修复啊什么的，建议大家如果有机会一定要来看看，我觉得非常值得。然后现在我们要再去天守阁周围一些点去看一看，还有哪些特别的东西。不过因为今天天气真的太冷了，我可能没有办法再2手拿出来拍给大家看，所以等一下可能就只有一些照片过给大家看一下。姬路城我们就结束，就往下一站去喽，拜拜。这好帅，好像真的机场跑道哎。
Hello， 我们一瞬间呢，又从基路跑到了大阪。我们来大阪呢是要来几个展望台，其中一个就是哈鲁卡斯300这个展望台，它在天王寺车站的旁边而已，很方便就可以到的地方。刚刚大家有没有看到那个非常绚丽的画面？那是电梯的画面。服务人员说它是仿照机场跑道的样子去设计的，我看到是觉得非常的惊艳，哇，没有看到这样子的设计，觉得非常的有巧思，就是。那现在也接近夕阳的时间了，所以我们要来看一下它的日落景色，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。不过可惜的是，今天天气比较不好，云比较厚，所以其实没有办法看到整颗太阳的样子。不过其实这样也蛮漂亮的，就是有一点橘色的样子。超夸张的，连厕所都有这个大片的观景窗哎。然后你看它面对的就是镜子。很梦幻，超梦幻的。这里有一个我们现在在这个哈鲁卡斯展望台的大楼的模型，它是一个算 L 型的样子，然后其实它就在天王寺嘛，所以其实动物园就在旁边，还有通天阁也在附近而已。如果有要来的话，就是这几个景点可以一起走。那哈鲁卡斯300呢，就等我再放几张美照，我们就要再前往下一个景点。刚刚吃完串炸，然后现在要去下一个观景台。这个观景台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是梅田蓝天大厦（Umeda Skyville）。今天虽然气温没有很低，但是因为风很大，我一直很冷，真的快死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赶快过去喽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现在上来的梅田蓝天大厦 （Umeda Skyville） 顶楼超空旷、超漂亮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风太大了，我改用录音的方式介绍。这里跟刚刚的哈鲁卡斯300相比，厉害的点在于有这个非常开阔的景色，整个视野更壮观、更漂亮。底下还有室内区，我们再进去看看吧。这个是 Skyville 的室内区，它还有一个餐饮区，可以点一些喝的，坐在这里欣赏夜景，还不错。你看，大家都在这个室内区窗边，多浪漫啊！好，以上就是梅田蓝天大巷的景色，是不是很漂亮呢？那今天是12月31号，新年的最后一天。日本是过国历新年嘛，所以其实这天对他们来讲已经算是非常盛大的节日了。那你以为今天行程这样就结束了吗？当然还没，我们还要再回到京都继续下一个行程。Let's go！ 好，我们刚刚从大阪看完2个夜景之后，然后又回到了京都的饭店休息一下。我们现在在前往八坂神社，准备初詣。然后不愧是日本的新年，超多人的。平常这种时间根本不可能这么多人在街上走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人多到就是这条路已经有在管制了，超多人的。第一次看到这条路这么多人，很有跨年的气氛，而且天气有一点冷，刚刚还下了大雪，很有过年的氛围。很夸张哎，居然多到管制，然后现在要排队进场。现在倒数剩下不到1分钟就要过12点了，然后八坂神社前面聚集了大家大量的人潮。
新年快乐！然后现在又有点下雪了，超有气氛的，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雪。现在终于开放入场了，阿 Ko 妹。其实虽然摊贩没有营业，但是有把灯捡起来，还是蛮有过年的气氛的。抽了一个欧米克机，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今年运势。我的今年运势，我没有想什么，我就直接拿了大吉。但是详细内容我就不讲了啦，因为太麻烦了。总之，大吉是个好的开始。最大的愿望就是疫情赶快结束啦，不用隔离的话，其实要随时往来日本、台湾很方便的。对啊。然后虽然现在还有点下雪，有点冷。阿 Q 妹，虽然现在下雪有点冷，不是有点是非常，我快冷死了。但是这样子才有过年的气氛嘛。对，冬天，然后大家又窝在一起，倒数2021的最后一秒，然后迎接2022的第1秒。这超级有过年的气氛的，这才叫过年嘛。那我们现在在走路回饭店的路上，但是在睡觉之前，我们还有一件事要做，等一下看下去就知道咯。好，我们哈兹莫得完，然后我也洗好澡、换好睡衣了。接下来要做跨年的最后一个活动，就是Toshikoshi Soba 跨年面。不过直接这样翻会有点奇怪啦，一般也有人会叫做平安面就是了。Toshikoshi Soba 呢，一般是吃荞麦面嘛，但我发现最近比较夯，好像大家都会买这个日清的东北的 Kitsune Udon 豆皮乌龙面来吃。刚刚去便利商店啊，它架上一堆都是这个泡面就是了。那泡面跟吃面的过程就不拍给大家看了。总之呢，来完成跨年的最后一个活动 Toshikoshi Soba。那我们明天见。今年の運命は一体どうなるか。